韩信还是没能忍住，他告诉项羽，莫武和他是旧相识，而且救了他三次。韩信请求项羽放过莫武，于是莫武就被关押了起来。莫武的功夫不错，项羽想收归己用，莫武不答应，他们打得不可开交。正当莫武被项羽打倒在地上，两个人处在比较尴尬的情形的时候，虞姬看到了，生气地跑开了。因为莫武救了韩信三次，韩信出于感激，他决定私自放莫武一次，算是扯平了。莫武其实在跟项羽过招的时候做了小动作，偷了项羽头上的铁片发饰。正当他用铁片开锁的时候，韩信拿出了钥匙要放走他，莫武趁着韩信不备把他打晕逃走了。逃走的莫武再次行刺熊心，他偷偷进入熊心的房间，用绳子勒死了正在洗脚的熊心。项羽向虞姬道歉，虞姬对项羽不理不睬，项羽就找钱小芳帮忙，求了他很久，钱小芳才答应。钱小芳就教项羽唱情歌，教项羽跳舞，以此来向虞姬道歉。韩信醒了过来，想要告诉项羽莫武逃走了，话还没说出口，这时守卫来报告项羽，熊心被刺杀了。韩信有口莫辩，熊心要被安葬，二毛很伤心，他跑到熊心的棺材那儿哭。范增得知了二毛的来历，就对外谎称二毛是熊心的儿子，让他继位，号楚怀王，以此来招揽号令天下反秦势力。秦将章邯东进平叛，与楚军打得不可开交。楚军在项羽的带领下勇猛无敌，出战告捷，打破了秦将章邯的不败神话。韩信在项羽军中只是小小的羽军，虽然项羽待他如兄弟，但他却不能参与军事。而且项羽的羽军有勇无谋，不懂计策，韩信心里有话却不能说。韩信训练信鸽，虽然还没有成功，但是日后会有大用。但是不仅没被项羽重视，还被嘲笑，心里闷闷不乐。张良算了一卦，卦象显示项羽有真龙之气，于是他劝刘邦投靠项羽，对楚怀王称臣。刘邦没有听张良的建议，张良很是苦恼。原来这刘邦让张良算卦，如果卦象跟刘邦想法相同，就用以鼓舞三军士气，如果卦象不合他意，就置之不理。楚军打了胜仗，项羽带着大家喝酒庆祝，轮到韩信说话了。韩信心里想着项羽有勇无谋，怀念起死去的将士，大家伤起心来。这时虞姬走进来，埋怨起项羽打仗不带着他。韩信闷闷不乐，一个人出去坐着，范增看到了，引他到屋里谈起话来。